欢迎收听阿德来开讲的单元台语话故事。台语话故事是全台语开讲的方式，向大家介绍台湾的民间传说或者在地历史风俗民情。希望对台语以及台湾文化有兴趣的朋友，会当用声音重新熟悉台湾。工商服务时间，今日节目伫台北专业的录音空间录播课来录制。录播课是由一阵包含着新闻主播、导演、美术设计、创作歌手、网络名人所组织的专业团队。不管是 Podcaster 也是 YouTuber， 只要你有创作的需要，拢会使考虑因的服务。详细资料都放伫说明区，互你做参考。再会彼日，风微微，你回头看我，笑眯眯，深深的我，无无的记，酸酸的心肝，滴滴。大家好，我是阿德。咱今日来开讲的来宾是英国 Lancaster 大学的社会学博士、台师大台文系副教授，嘛是这个国际台湾研究中心副主任。听讲你是先主任嘛是？咱已经是正式主任嘛啦。过来这个东亚流行文化学会理事长。同时，也是这个 A-Fire 无伴奏人声乐团的团员，伊捌出过个人专辑，捌做过音乐制作人，嘛做过这个台湾英文新闻报社论的主笔，华视英国专题特派的记者，电台制作人、主持人等等等的遐尼侪身份，遐尼侪头衔，对我来讲，其实拢比袂过伊是做出一本互我会感动的绘本的作者。我毋知伊敢会相信我伫看即个最后的乌云吧这本绘本的时阵，一般我拢是哪看哪读出来，看到上落尾其实已经当是惯势讲后甜啦，后甜我毋知大家知影意思，就是小可呢特别哭出来迄感觉目屎跟目镜的感觉啦那读无啥会出来今日咱的来宾就是一个作者，台语公民绘本的作者曾家颖先生。家颖先生先甲大家小讲一下好无？好，主持人，咱个咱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台师大台文系曾家颖，真欢喜吼，咱会当来到这个，大家人拢就爱听的这个，咱开讲的这个空间会当甲咱的主持人来甲伊请教吼，嘛会当吼甲咱的观众朋友听众朋友吼，大家来分享吼，咱斗阵来开讲，嘛甲大家人来讲看卖是安怎，我要做这个绘本，抑佮有伊这个美谈话，伊中啊的一寡我的一寡理论。甲一寡思考是啊，因为其实当拢安尼做一本册敢若做一本册种爱叫就袂得过的款，难免着搁爱动画难免着爱配音乐，难免着搁爱做啥，足无用的无用毋过其实这毋是敢若做册，你本人其实我感觉你着已经足无用的无用咱头前讲遐济各种各样的即个噱头真济啦当然嘛有一寡是甲台语较无遐直接关系那到底当初是你是安怎为这真济各种各样工课内底最后投入着台语的相关的领域，因为咱都有讲着你当时嘛是一个台文所的一个副教授所以投入台语领域到底是安怎有这个机缘呢？
这个哇，讲来话头长吼，因为是伫英国咧读博士的期间，定定伫咧英国咧读书的时阵吼，下晡3点吼，天色就渐渐暗咯。是啊，伫迄个时阵，你都会特别想厝内底爸爸妈妈吼，尤其是这个时间的关系，我小可听无啦。你有看到迄下晡3点的台湾，迄个时阵抑阁是日头赤呀呀的时阵呢。是啊，是当热的时阵。是安怎3点就规整个世界拢点睛落来啊！是。伊就就想讲啊，伫咧地球另外一边的爸爸妈妈即马咧创啥？有伫困。台湾是3点应该无啦。英国下晡3点伫咧台湾是几点？哦，英国对吼，你有算迄个时间差呢？应该是伫困。英国下晡的3点有影呢，台湾半暝啊，台湾半暝。但是台湾的下晡3点，大家拢长好算长无用啊。对，有影吼。迄个时阵我就会放一寡，就是无论讲是音乐吧，吼，也是讲看一寡册来安搭家己啦，吼，家己莫遮尔想故乡安尼。迄个时阵放足侪歌哦，爱放一寡古典的，但是因为我本来读古典音乐嘛，但是我感觉讲奇怪呢，即我原本感觉我上失败的，即音乐无法度安慰着我啊，我嘛会当放一寡华语的啊，一寡音乐，结果嘛感觉迄味无毋对，迄无共是嘿。叫我了开始放台语歌啊，我就目屎就流落来，对味啊！迄个时阵我才知影讲，我虽然对这个语言，因为这个系统性的，也是结构性的，一寡成长的过程当中，我无机会好好啊去熟悉伊，但是伊根本就伫咧我的身体内底，也是我伫咧我的灵魂内底，所以自迄个时阵开始，我的台语意识就慢慢啊，应该是讲就是更较确定。虽然讲伫咧厝的爸爸妈妈会甲我讲，但是我感觉我认真开始要决心要下决心去甲台语讲好好，迄是迄个时阵才发生的。了后当然就是因为囡仔要做妈妈进前，就感觉讲我要开始甲阮家囡仔要讲家己的话，所以迄个时阵开始，我就真做一个台语妈妈，才知影讲台语的即个话本，也是讲台语的即个教材，其实对台语囡仔来讲就欠缺，所以。自迄个时阵开始，我就开始想讲安尼无好，我家己来做。所以你其实有经历2个阶段，一个是你人伫国外的时阵，有当时就是安尼吼，人若离开原本来讲离开故乡才有故乡嘛，所以你离开了，颠倒反头去看，才真正有迄个机会找到家己，包含咱带在来即个语言，你的母语，还有就是你的故乡这一切，所以才开始去思考着讲，希望讲把即个家己的语言找回来吼。那第2阶段大概就是你为一个学习者变成创作者吼，因为做阿母的即个心情啊，个知影讲，真正是有当时啊，就咱讲手抱孩子才知爸母是嘛，等有影是当你伫希望互伊你认为好的物件，想讲才知影讲原来市面上真侪缺欠，其实是无够真侪物件，要怎创？我想真侪即个台语家庭过去嘛，访问过一寡台语家庭，拢拄着同款的问题，就是家己只好家己做，因为毋是因为咱遮骨力，是因为都无够要怎创。爸母拢希望互囡仔真好的环境吼，然后当然有的人因为伊有真好的即个语言的意识，所以希望讲互家己囡仔真正会使甲即个属于家己的母语会使留掉咧，但是要留掉真正无咱想的遐简单，所以只好家己来即个拍拼。但做一个创作者，你敢若有语言嘛无够嘛吼，我台语讲出嘴真简单，问题是你要做成一个作品的时阵，绝对毋是敢若即个语言、即个文字，有伊的主题是啥？你希望甲伊讲啥？所以你出的这个绘本真趣味，是讲伊竟然号做公民绘本哦，公民当大家听公民，可能是讲细汉的考试考的迄个物件，你永远拢知影讲学校爱的答案是啥吼，咱就写迄个伊介意的物件。我较早其实我嘛就足个笑，我嘛捌写过的，我讲无应该安尼处理，比如讲，我较大个会记得我小学的时阵考试的时阵，捌考过一题讲，那你是教师吼，你是老师你的学生原价相拍，你要安怎创？
你一定会使写甲足好听，大家拢会晓。但是迄个时我心内想，我心内安那想，我嘛真正那个写落来，我讲，互因先拍拍，叫因去外口拍好，甲倒来甲讲。但是这都很扣分啊！吼，当然因为过去咱想的公民是安尼，叫你做一个顺从的人民，吼，其实是这个物件。但是现代咱伫讲公民，其实是款真重要的意识，政治意识是最重要的。这甲过去咱讲公民教你。乖乖啊，做一个这个好学生吼，乖学生啊是完全无共款的代志。那这个公民议题到底是啥？还有伊是安怎会出现伫你的绘本内底？我感觉吼，因为我家己的本身的这个背景是社会学，是，所以讲我常常想讲，因为大家听到社会学，而是讲社会学理论，对，感觉讲哇，这读较无咧学。有影，所以伫咧大学咧教册吼，我其实上课我会做一寡包装啦，譬如讲，我都用台湾流行文化去包装，其实整个的课程拢咧讲社会学理论，还是文化研究的理论。同款的吼，咱要互囡仔会当识别，就是什么是公民意识。我感觉公民意识以上核心的一寡概念，就是民主、自由、灵动、主体性。多元尊重，也个有大家人平等，也个有上尾啊讲到就是人的生甲死，也个有即个互相的谈判甲独立的之间的关系，也个有土地正义，这嘛是算讲是公平意识最重要的一部分。所以淡薄我贪心吼，我想要伫咧这个本内底，想要互咱的台湾囡仔吼，会当若是咱斗阵讲台语，讲台语以外，咱会当若是敢若学语言，我感觉上重要。是甲遮诶较复杂诶概念，互咱诶囡仔伫咧绘本诶即个咧读绘本诶即个阶段，伊当会当是去熟悉遮诶概念安尼。因为我毋知大家对咱听对社会学诶理解是啥啦吼，但是因为我家己读册过程，咱本地因为我读传播出身诶，那本地都是有一部分爱读着社会学，社会学对规个社会诶真济解说理解，就讲为一个现象其实去观察，讲这毋是。独立的这个个案，这个独立的代志，其实伊背后有真侪是规个社会结构的问题。比如讲，咱常常讲爸母还是阿公阿嬷有血头症，血头症毋是讲伊个人的问题尔，其实咱会使翻头去看讲，伊为这个头症症到底经历过什么代志，这个代志嘛毋是单独一人，是安那台湾有这个现象，这可能甲过去的政策，甲过去包含规个社会目前互人的这个意识的感觉拢有关系。我讲这个物件甲语言之间的关系，其实是带足深的吼，因为你只要讲到语言像你当讲到平等的问题，包含自由问题吼，还有真济，其实这拢是甲咱搭伫讲语言的议题认同吼，尤其咱讲到台语吼，大家认同之间都有真深的关系，这拢是你想袂过的代志，所以。反正是因为安尼，所以照这个理路顺出去，确实就是你公民议题，敢若做台语的物件，敢若无公民议题，我讲嘛是无啥可能吼。当然，真侪人做真古锥、真好耍的，但是你背后其实伊迄个思考的基础，其实共款是这个物件啦。咱总共出5本啊嘛吼，咱这边是我手头摕到2本是第2批就对啊，吼头1批是3本嘛，第2批是2本安尼。听讲头1批这个公民绘本吼，囡仔公民绘本。这3本甲目前这2本，伊出现的方式小可无共款，对无？敢若讲前3本是甲口语较有关系，后2本甲书写较有关系，这差别是啥？这创作方式对你来讲，甲伊规个完成，看起来拢是册，对无？5本摆出来水水啊，但是这5本其实有一个本质的无共的所在是倒位咧？因为拄咧甲阿摕咧开讲的时阵，其实有讲到吼，阿摕就认真的拢甲我咧写的遮个就是 introduction 吼，小解拢一字一字拢读伫迄个心内底，我有够感动吼。有影吼，就是真少人知影讲我写伫遐后壁遐几页啊吼，迄其实是整个创作过程要甲咱的读者分享吼。前3本咧创作的时阵，因为囡仔真细汉有影啦，就是绘本，就是所有的台语爸爸妈妈尾啊拢会转换家己吼，转做是咧做即个台语的即个教材，也是讲即个本地是消费者，后来变出版者、创作者。有影就是有影吼，迄个时阵因真细汉，无啥物物件通读吼，市面上所有台语的绘本拢读了啊。是。我开始做一寡翻译，我甲一寡国外一寡公民意识的绘本，也是讲我定伫咧，就是新闻内底所看到的一寡国际新闻。
无论我是战争诶，你会对囡仔讲国际新闻的内容？对，我会甲因讨论者，吼。啊，若是讲到台湾历史诶时阵，我嘛会甲伊讨论伫诶我诶今仔日诶即个1001暝诶即个暗时因困诶即个嘿，咱讲伫诶眠床边来斗阵讲故事安尼，所以伊迄是较华语讲做即兴创作吼，伊较伊迄个对，就是较考古性较强，做话戏诶，逐暝拢爱做话戏，其实不了忝安尼，逐暝拢爱考试，但是迄个时阵就是因为囡仔会甲你斗阵去讲即个故事，所以讲口语的创作本身，伊就较接近囡仔的用字，好，就是伊的第一版就会较囡仔性，较囡仔化安尼，啊，但是慢慢啊吼，我就想讲啊，过来写2本吼，但因慢慢啊大汉啊，即马读小学啊，吼啊用字啊，吼整个的一个我甲因的对话的方式嘛较无共，所以讲即2本伊。其实伊第一版的即个创作都是文字出版的，我都是坐伫诶都就是来即个我的即个电脑吼，即个面头前来做创作，拍字拍出来，啊拍完了互因看，啊互因咱斗阵参详，所以你会经过一个即个心定的过程，囡仔平心来心定安尼，对。就感觉囡仔有法度看有，但是伊创作的出发点小可已经无共啊。嘛会当甲因考试，互因就是讲哦，袂歹哦，台湾听都真好。我是想当时因为你后壁这2本嘛，有内底牵涉到真侪概念啦，真侪想法，所以你嘛会去看囡仔讲伊有理解到你想要讲啥无是无？对，啊嘛是因为讲最后的即2本吼，牵涉到更较深沉的一寡当然前3本有前3本因的即个议题吼，敢会法度会当甲咱的朋友小小解前3本，当然无问题。好，啊第一本唱家己的歌，讲的是国语政策，互咱的即个台湾社会开始偏向家己的语言，吼。囡仔敢有法度理解即个主题？有呢，囡仔人嘛会讲，因为囡仔这定定是豆仔叫妈妈吼，伊生伊即个故事是安尼，豆仔叫妈妈伊生卵吼，伫咧别人的手内底吼，生伫咧七鸟妈妈的手，啊，这是伊的天性，伊即个动物的天性，伊就是敢若一个手生一粒卵尔，啊，安尼就会确保伊的即个后一代会当互别人请用大汉，哇，我感觉嘛是真厉害，就搞投资安尼，啊，这是有影是阮甲囡仔看 Discovery 看到的，所以暗时我就甲变做是。迄暝的故事安尼，但是伊所讲的是，因为豆仔鸟伊先孵出来了后，伊就把迄个七鸟仔囡仔，啊，就甲伊讲，恁唱歌无好听，爱学我唱不久不久的歌安尼，所以这都是咧比如即个国语政策，就是你其实是移民，但是你来了后，说别大家甲你讲共款的话安尼。啊，这其实即种真紧是伫咧囡仔冤家时阵定定发生，啊，但是嘛是咧比如就是台湾的即个经过即个语言慢慢无去的过程吼，啊，所以这是咧讲的是找家己，啊嘛是找着家己的语言。第2本找自由的台湾乌熊吼，所讲的是自由甲民主是啥物？啊是2只乌熊因逃走为动物园逃走的故事。啊有真侪大人的读者看完了感觉讲会想着裴明敏还是王玉帝这前辈，因伫咧即个过程当中是安怎为着自由咧奋斗的故事。啊第3本即个就好的厝讲的是土地正义，就是就好因兜去互人拆掉，啊就是像那去互错了后，啊因都去保卫即个人工的就好的厝安尼。你一开始伫甲囡仔讲故事的时阵，是已经先设定好讲，我要甲伊讲即个概念是讲，你伫甲囡仔做伙创作的过程当中，豆豆啊收缩成一个主要的概念伫咧内底。因为譬如讲第一个故事，迄个时阵因较细汉，因其实看完迄个豆仔鸟甲人。伊孵出来了，毋是干那安尼，伊豆仔鸟其实是会甲别人斗会卵，甲伊踢去收外口啊，可能是外口就是嘿因看了
就伤心呢。所以比如讲这个故事是我暗时爱甲伊安慰一个方式，就是讲因看完了暗时我惊因的寒面妈妈好，所以紧甲因讲一个故事上尾故事当然是 happy ending，就是咱逐个人爱好好当然就是故事内底永远拢是较美好嘛互囡仔看妈妈遮尔伤心毋过就是实际上毋是安尼啦，就是今仔日切鸟伊嘛是抑搁咧唱台湾鸟的歌，而且搁反倒转来就是嫌别人咧唱家己的歌，会切鸟嫌因唱歌无好听咧，这就是即马咱的语言很总是安尼。但是你头前讲的这三个故事就是顶一篇这个故事内底，比如讲你有讲到乌熊啊，你有讲到石虎啊，这个角色后来佫出现伫另外这两本内底，对无？你是来做临时演员，对，就是对，讲一批动物嘛，对吧？友情的这个出演安尼，有就赞助啦，来给你导演者导做一个安尼。对，对，就是第四、第五本吼，第四本是阿皮甲阿敏，这是作为一个妈妈吼。希望吼，但是因为我感觉所有爸母吼，逐工拢是咧算时间呐，就是甲囡仔的即个之间的即种充满着甜蜜吼、亲密的即种互动，伊其实是有时间限制，因为囡仔有一天的大汉，咱就会看到伊的背影吼。我相信爸母应该心内拢知，就是着总有一天会离开吼，离休的迄个情形。就是你要离开手只是讲，你当然希望伊会当独立。但是你心内底其实还袂独立的是家己，其实是爸爸妈妈呢。放袂落手的其实是家己的，对。所以讲这本要讲的是独立但是嘛是咧讲两个人互相安怎合作。就是伫这个故事内底，因为这5本内底的主角拢是台湾的这个特有种的这个动物，第四本的这个主角是台湾山羊华语叫做长鬃山羊吼，就是伊做主角两只相生的。这个台湾山羊甲妈妈离开的迄天，甲伊说 goodbye 的迄天，就变起来迄日妈妈的心情，抑个有就是要来讲这个亲人之间的这种评判你要安怎去处理这个代志。所以有淡薄亲像讲这两本，因为囡仔嘛大汉我要开始做无共款的甲伊年会较相共的这个创作所以就是算讲是这两本就是毕业的作品小可先离休的这个事前的准备的感觉对。你讲你互伊看这个阿皮卡面这个台湾山羊的故事，因家己敢有法度感受到讲，比如讲伊内底迄个羊母就是山羊妈妈嘛吼，伊的迄个身份所讲的话，其实是你的想法，伊敢会去做这个连接？有影因而且会好呢，两个囡仔伊讲我可能我是阿皮啦我可能是阿敏啦，所以伊知影其实就是因做这个主角，还是以这个形来去设计的对啊。对内底讲的这个对话，其实嘛是参考因平常时会讲的话，来做这个设计我讲咱伫囡仔为着囡仔创作的时阵，有当时真侪大家家庭我拄过嘛是共款因一定是会甲因日常生活放伫咧内底。那我希望讲你若是咱的听友内底有一寡是你甲你的囡仔希望用台语对话，你有伫甲伊讲故事，其实要困真前暗时你会陪伊做伙来开讲讲故事。当然我希望大家去买册，这是一定的，但是买册以外，我感觉你嘛会使开始发展属于你家己的故事囡仔伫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伊嘛伫创作，创作的迄个能量其实会使互伊的语言的能力变得更较好。同时我感觉你要表达的这个心意嘛，会伫咧这故事内底，像你拄则这个经验内底，包含讲头前讲的前3本的故事，或者讲这个你已经开始伫准备囡仔离休，或者讲大汉开始学习独立这个过程当中会拄到的问题，包含合作，包含要安怎去面对讲离开家己的爸母的这个心情，包含去读册嘛是同款所以这一切我感觉囡仔其实会了解，对吧？对，而且就是嘛是会当了解家己身上有啥物优点用迄个优点会当互相帮忙就是甲无论讲是好朋友也是讲家己兄弟姊妹咱逐个互相来斗相共伫即个故事内底主要是要讲这
啊，最后一本吼，伊的册名是叫做最后吼，所以这最后不毋是敢若乌云爸本身规个故事，也是讲即个绘本公民绘本，可能对你来讲嘛是伊的收束收尾的所在啊。嘛算讲是一个人生阶段的一个收束，甲一个毕业结束安尼吼。因为有影就是绘本甲即个微动画吼，会创作有影是爱开足侪时间的，这甲大学内底吼，即个升等哦，吼，也是讲你作为一个大学教师，一丝仔拢无关系，对，完全无关系，迄完全就是家己欢喜甘愿做的，做二娘的啦，来用着家己的即个热情哦，满腹的热情啊呢。对而且因为动画啊，也是讲即个绘本的设计吼，伊会拢爱投入足侪，无论讲是精神，也是讲成本吼，这拢是我感觉就是讲爱有真侪人会当甲你斗相共甲支持，亲像阮翁都会伫个金钱上甲我支持。这嘛真重要，这嘛真重要。伊就是我的 sponsor 啊，对，所以讲有影就是讲嘛是一个阶段最后乌云爸所讲的故事吼，我感觉是因为足侪台语的爸爸妈妈、台语家庭，互我真好的即个灵感吼，就是讲你身躯边的人，其实咱出门吼，逐摆就是咱的囡仔，其实定定拢会互人问即个问题，就是讲他的台语真好然后你教他讲台语，那他华语会不会？他不是讲华语，讲国语是他国语会不会不标准然后通常而且问这种问题，通常拢是伫个公园内底，伊一听就知影伊的母语应该是台语还是客语的阿公阿嬷这是互我感觉最伤心的代志我嘛定定拄着这个考古题我都爱甲伊回答安尼最后乌云爸所讲的就是这个台语家庭是安怎伫这个咱讲热风的这种整个社会主流的这种对咱的国家语言无友善的这个环境内底是安怎会当坚持做这个代志这只最后的乌云爸故事内底所讲的就是妈妈嘛无去我定定咧想咱台湾一个传说就是咱有乌云爸嘛但是其实台湾有两派这个动物学者感觉讲其实台湾根本都无乌云爸这种代志是好另外一派是讲有真正有日本时代都有看到有这个标本嘛有这个就是相片有真正有但是实际上到即马咱拢还佫无定论所以讲我定定咧想迄只最后的迄只乌云爸若是讲真正有台湾的像哪内底真正有迄只最后的乌云爸伊咧想啥伊身躯边已经妈妈嘛无伫伊身躯边嘛无朋友亲族嘛无人伫伊身躯边伊去学做别人伊家己的坚持敢要搁坚持落去所以讲伫咧即个故事的上尾其实是一个开放性的结局啦我无亲像讲前4本都是 happy ending 伫咧即本因为我感觉囡仔嘛大汉会当理解人生无一定拢是圆满的所以伫咧最后的即个敢会通剧透我讲其实你真赞人讲实在因为我真拄好我拄头边开就是先看乌云爸即个故事我个人嘛真介意乌云爸大家若听毋知影乌云爸华语应该做台湾云豹嘛那到底有即个动物无确实有一寡讨论甲争议到当嘛是有人讲偌济年进前伊送捌看过但是因为目前官方认定就算有嘛已经绝种所以若真正像拿来真正有一只讲实在一只甲绝种是同款意思因为伊无法度甲伊的 DNA 伊的基因甲推落问题是我伫看即个故事的时阵第一想讲哪会遮粗残互伊对我来讲迄个结局也是真悲伤然第二是我现在拄一开头我就先讲我看即本绘本的时阵看到会后甜就是讲我无甲哭出来啦无哈喊但是确实有小可读袂落去是可能是我家己有一寡投入一寡设想啦比如讲对我来讲因为我大概讲一个剧情就是因为剩伊一个伊妈妈有一天出门了都无回来那伊开始毋知影家己是送即件代志所以可能看到石虎想要去学石虎看到乌熊去甲问讲我是敢会使做乌熊但是你就是乌云爸大家拢讲哇你足好你足演你足问题是伫
你其实已经袂记你家己是啥，或者是讲我已经无法度确定我是啥啊。这一直互我去想到咱的母语这件代志吼。那当然，台语目前尚无我个大家知影，就是台语。你若搁较济其他台湾的本土语言，真济人是安尼哦，吼，所以才会包含原住民族的语言，真济，可能全世界就剩无偌济人伫使用。搁较免讲你讲像西来啊，目前你讲要复振要创，你敢若有法度为过去的这个经典去找，只要经典内底无的字，你根本就无法度确定这个词安怎讲，这个话安怎讲。搁较免讲一寡真生活内底的用词，这拢无法度写伫咧册内底物件，全部拢无啊。伊甲乌云白是共款的，台湾其实都是即款的情形。那有愈来愈济咱的语言，拢特别变成乌云白。所以我想讲，就你那只认真写一个安尼故事，就是对我来讲，我会一直想到即件代志吼。你就想讲，你若是凡说你希望讲家己的语言的人，去到一个你无法度讲家己语言的一个所在，就是即个情形，或者讲你的语言已经伫要绝种啊！我毋知要安讲，我只是咱互囡仔看物件遐粗糙。我帮我囝后面上主要就是问你这个，你哪会遮粗糙做这个决定，写下这个结局，这个落尾的结果是安尼咧。有影吼，因为咧创作的过程当中吼，其实阮有请即个画本顾问吼，上尾啊会替作者我本人吼，会看头看尾吼，去评估看卖讲啊，这敢是囡仔会当，应该有反对这个结果咧。我是台师大台文系的曾佳颖，你即马收听的是阿铁来开讲的台语单元台语话故事。台语儿童公民绘本最后的2本，阿皮甲阿敏，也阁有最后的乌云白已经出版了哦。每一个故事拢包括着绘本、比动画影片、手语影片、有声册，足澎湃哦。请大家斗阵来读。嘛做伙来听故事，讲台语，算文化，捌台湾。那安尼，咱就继续来听落去。这有影新鲜吼，因为咱的绘本的顾问吼，尤里吼，伊其实都是拢是创作一个较正面的、较快乐的即个故事吼为主的吼。啊，伊嘛有讲到即个代志，伊讲，伊看上尾啊，伊流目屎呢。啊，上尾啊，到底乌云白即只古水的乌云白，伊看到所有亲族的人，伫咧即个光影内底看到亲族，迄是到底是因为伊嘛？变做亲族消息的亲族的一部分，也是讲伊有影是因为伊的信念，就看到因安尼吼，所以感觉讲，这感觉淡薄悲伤呢吼。啊，我嘛感觉讲，有影吼，但是这是一种现状，咱即马母语现状的一个，我感觉，阿弟你有影就是看。讲入我的心内底吼，我想要甲咱头家所讲的吼，我拄仔听了就感动吼，因为这都是我想要讲的话哦。只是讲阮斟酌足久的，我迄个时阵想足久的，到底要改即个结局无？但是落尾呢，我甲即个故事摕互囡仔看，伊反应是啥？对，阮兜的相信啊，看完了足欢喜的，一定欢喜啥？耶！伊总算是坚持啊，上尾啊，找到亲族的人。我带一个，我想讲，这是囡仔角度，伊去看到的，甲咱无共哦。所以我阁摕即个故事去问其他的小朋友。是，嘛是感觉互我足意外，小朋友拢看到是正面的结局，所以。
这甲迄个车主的台湾乌线有淡薄仔相像哦，因为车主的台湾乌线，大人会看到老目屎，因为受到过去拍拼的民主的先辈，因为遐尼辛苦啊，小辈互我甲我讲就感动，看了老目屎啊，但是囡仔会就 happy 的讲哇，因总算是会当找到家己的爸爸妈妈，啊，就离开动物园安尼，啊，有影即本嘛是共款，伊毋若是。大人囡仔读者吼，会看到无共款的角度，啊嘛是伫咧即个过程当中嘛，即个画本好吃又好玩的，伊功能足多，伊会当做一个，咱讲即个算命的对啊，因为你会当算看觅你即人的个性，到底是悲观较多，袂使讲悲观，就是讲较现实主义派的，也是讲啊，我就是一个较浪漫的吼，我就是会当较理想性，感觉讲毋是，伊上尾啊，就是因为安尼。伊就找到力量啊！安尼，所以阮了后就感觉讲好，无就即个结局，咱就是甲保留安尼。因为我毋捌想过有即个可能性，原来你是一个结尾一个结局，但是无共人看其实会使完全颠倒变诶。我真正无想过会有即款诶答案，你知影？有影就是有一寡。大人诶，即个读者吼，伊嘛是会讲着，我嘛感觉足欢喜，伊落尾是安尼欢喜诶结局哦。所以讲嘛是有就咱讲，足正面诶吼，就咱看着拢是代志拢会为好诶，即个方向发展诶，即种个性诶人，嘛是有个人诶特质伫咧内底就对。你看着结局是什么感受，其实也是有一个差别。但是对你来讲，像即款诶故事吼，因为伊可能爸母看着，甲囡仔看着已经无共款了。你要安怎互爸母来？你认为应该安怎去引带囡仔来读即个故事？尤其比如讲头前咱诶故事，佫是一回事。最后5分吧，即本我特别想要请教你即个问题。爸母，你认为爸母应该安怎引带因来读即个故事咧？哇，这条有够深诶！我讲爸母伫看。比如讲，咱摕一寡绘本要教囡仔时阵，真侪绘本拢有主题，咱知影有可能有学习生死的，有学习讲要安怎独立的，有学习讲别人，比如讲对性别的意识的，你别人袂使凊彩吸你的身体上，真侪无共款主题，甚至讲去看齿科医生，逐囡仔会惊，嘛有即款的主题的册教你讲安怎去面对即个物件。问题是即个故事的落尾，我真正毋知。今日一般的爸母，伊若想法甲囡仔无共款时，伊要安怎带囡仔来读即本呢？我是想要甲咱的爸爸妈妈，也是讲囡仔讲的，即个概念也是讲我想要传达的是，我感觉人生吼是无标准答案的，吼，就是讲人生真侪，咱真侪时阵也是讲，大部分的时间，伊其实无一个正确的答案，也是讲无一个完全标准的一个，咱讲最后的结局伫咧遐，啊，上好的答案其实是伫咧每一个人。伊家己的心内底，所以我感觉爸爸妈妈嘛会当讨论即个开放性的结局，甲囡仔来讲看觅。而且第二，我想要讲就是人生毋但是若是讲无一种确定的答案吼，嘛是人生真侪时阵是就无一定是完满的。是啊，要安怎伫咧无完满即个中啊，你会当找着家己的幸福，还是讲找着？安放家己心，还是安放家己的所在，我感觉迄是最重要。就讲，明明足侪人就是买甲在台湾爸爸妈妈是囡仔出门啊，都会出门头一步、第二步、第三步，拢是考验，拢咧叫你放弃。啊，是安怎？咱要坚持做即个代志，就是因为咱有足坚强的信念。是，就算讲足无完满，啊，你知影即马毋是顺风咧行，但是你嘛要坚持做即个代志。啊，这就是最后5分吧，伊上尾啊，想要甲逐个人讲诶，就是虽然讲无完满，但是你就是想要找着你家己定义的完满，你家己感觉讲，我相信即个物件。啊，我就是要坚持做落去，啊，伊就会变做是你家己的完满。反正即个结局是会使甲囡仔做伙来讨论，甚至讲爸母看到的无共款，那谁那会有无共款，这嘛是会使有一款讨论。对，我听起来反正是无需要
一定爱甲囡仔讲伊的概念是啥，伊家己认为是啥，就是啥，但是咱会使来讨论是安那是即个想法，对对，这是真趣味所在。毋过当然咱嘛有讲，你即本册其实嘛毋是干那一个绘本，一个故事真复杂性。当然讲到即个什么微动画啦，其实还佫有手语对无？对对，手语是安那出现的？手语到底是要伫倒位啊看？即本册也袂出现手语啊，手语到底伫倒？咦，各位听众朋友爱扫 QR code 哦，就是掀开了第一页，就是顶头拢我先小解一下吼，就是这系列作品的5个故事内底吼，其实每一个故事伊拢有绘本，啊嘛有微动画影片，啊嘛是扫 QR code 你都会当看吼，啊也佫有即个手句的版本的即个影片。吼，啊内底嘛有即个有声册吼，有声册就是伊就是无即个足侪画面，有足简单的画面，啊即个版本是要互囡仔就是困静静吼，爸母放回听，啊就是我来朗读吼，啊就用足较慢的速度，啊用较平静的即个口气吼，啊互囡仔主要就是乖互困。对，这对所有爸母来讲，拢是真重要的一个功能。爸爸妈妈就免这忝爱讲故事，伊就交互家囡来讲互伊听，安尼家悠悠的去困安尼。是安那内底你会掺遮济无共款的功能甲服务，迄当然足烧钱的嘛吼。但是是安那要做即个决定。啊，就有影，就是因为我感觉啊，反正都已经下完要做即个代志，啊，无就一摆做好食安尼。因为我都家己想做是台语爸爸妈妈，啊，若是伊会当，就是买到即本册，啊，伊足侪功能会当拢满足。安尼对爸爸妈妈来讲，伊都免遐尔紧，就开始投入家己啊创作。因为有影伊个即本读较慢的，你都啊袂读遐尔。对，互你投啊创作。对对，无足辛苦，逐个人拢爱投入来写。虽然我足鼓励逐个嘛投入创作，但是这有影辛苦的代志啦吼。啊，手语是安怎会放伫咧咱的即个系列内底吼？因为迄个时阵我咧平时主持一个节目，佮带一个日常，啊，我去访问着即个正伫咧疫情的即个期间，逐工拢出现伫咧中央疫情的即个记者会吼，即个指挥中心的一个李金辉老师，啊，伊是真厉害，伊嘛会当英语翻手语，华语翻手语，台语翻手语，最厉害的老师。啊，我请伊来节目当中啊，结束了啊，我甲伊斗阵食饭，我才知影讲咱台湾的手语囡仔无啥物原创的即个作品通读。是。啊，迄个时阵我当咧开始咧创作一套就是前3本，开始当咧甲伊转做是绘本加即个微动画。所以迄个时阵我就讲啊好，无反正我拢行到遮，无我搁加行一步。我就来做手语安尼，啊！而且即个做的过程当中，因为伊甲我建议，我本来要请伊来直接做即个手语演习的老师，但是我感觉伊就是专家，伊甲我讲啥呢？伊讲伊是听人，所以讲伊的手语无遐尼 native，所以伊特别推荐互我一位伊是无法度，就是无听到的即个老师吼，小鱼老师是啊，所以我阁有请即个小鱼老师专业的吼，啊伊就是 native speaker 吼，手语的 native speaker 安尼，啊请伊来吼，啊伊就是完全是天然自然的即个手语的即个老师，啊阁请一个翻译，因为安尼我才会当甲小鱼老师来做即个手语演习的即个交流，安尼甲讨论，就是啊即个所在我的情绪要啥吼安怎啊手语完全是甲咱一般听人的即个语言是完全无共的世界，是因为伊是较挖口，就是咱对即个世界即个目睭所看到即个information 是伊用这因的即个 information 的即个处理是较悬的，所以讲因对整个的即个世界即个语言的听现的方法是甲咱听人无共，所以这完全是另外一个宇宙，我都爱自头开始学安尼，但是嘛是因为安尼，我才熟悉着我家己对咱的即个就是手语的作品，即个熟悉是遮尔啊少，是啊嘛，因为安尼我学白种物件嘛，就感谢李金辉老师，互我即个机会。我毋知咱家己听友吼对手语的理解有偌济啦，毋过我讲有一个真趣味，可能真济包含台语
家庭的即个家长嘛，无一定会想讲啊，编开一本册，我专工去扫即个 QR code 去看即个手机。毋过我建议大家去看卖。我啥物建议即件代志，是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吼，伊囡仔应该小学仔的款。伊逐工伫厝诶比手机，伊敢真正会晓手机，伊袂晓。但是原来因为伊妈妈是阮朋友吼，伊就甲我讲即件代志，讲伊足爱比诶吼。其实这是囡仔诶性，就是伊诶手开始会使做真侪复杂诶动作。所以伊虽然袂晓真正手机，但是伊家己发展一套伊家己诶手机，逐工伫厝诶哪跳舞、哪唱歌、哪比手机吼。所以那趁即个机会，伊本地就有即个需要，就是伊诶手诶即个右路动作。囡仔伫咧发展诶过程当中，其实右路动作诶观察真重要。你爱看伊，当然，应该讲，就虽然讲伊无遐做代志，无遐右路，无的确会影响伊诶人生。但是，一般爸母拢希望讲，若观察到伊有即个情，比如讲伊手较右路做较无法度较顺，或者是讲伊特别高，这其实是伫成长过程一个观察。那做伙来看即个手机诶部分即个影片啊，大家做伙来练习，你会使甲囡仔有另外一个互动诶方式。除了有讲诶以外，即个手诶动作，因为囡仔其实对你手诶动作是会真注重，所以你用手其实会使表达出真侪代志。同样，伊诶手其实你去观察嘛，会使看到真侪物件。那你若有一套即个手机，同时会使互伊学习，伊会使用得佫较稳定。伊袂完全靠家己黑白比，可能家己黑白比较比嘛是安尼，对，会车薄饼，但是伊法度表达的有限。但是透过这，伊会使甲真侪重要，伊想要表达的事，其实会使透过手的方式来表达出来。那我讲迄是另外一个，除了互手机的即个囡仔或者家庭需要以外，大家庭的囡仔会使去试看卖手的迄个动作，对你甲囡仔互动会有真大的即个影响。我感觉是安尼，我一直观察人是安尼。有影，因为囡仔就爱比手鼓的呢，你出厉害呢，伊就爱去参加迄个手机的一个社团啥，等来我迄个朋友是安尼，逐工 complain 讲，伊出去等来吼，大家开始伫遐哦，毋知你比啥呢？因为大人嘛看无，但是伊家己就比较足欢喜，毋知你比啥呢？因为我捌去即个一个学校吼，伊若是有即个手鼓的即个特殊资源班吼，我去遐讲手鼓故事。我发觉到其实一般听人囡仔吼，听人小朋友真爱学手鼓，国家语言内底因上有兴趣的，就是手鼓。有人真正就因为安尼去手机课，这我嘛朋友是安尼咧。对，因为伊是做一个性格性的一种语言吼，就是伊就是做我靠我拄仔所讲的影像的一寡收集吼。譬如讲，因咧替人号名的时阵吼，伊袂叫你的，譬如讲，我叫嘉颖，伊毋是叫我嘉颖哦，伊会甲我叫做是，我迄天就有请一个囡仔吼，伊听袂着，我就讲你会当替我号一个手鼓名无？伊足够水的哦，我感觉伊足够掠一个人的即个特别的所在，伊的即个气质，还是讲伊上介意什么物件吼？我毋知影即马可能大家听友可能无看到我本人，但是可能熟悉我的人拢知影，我就爱挂裤仔吼。我爱头壳内无挂裤仔，我会感觉我衫无穿好少，就出门安尼。是结果迄讲，因拢通常拢是安尼，譬如讲，即个人目睭足大，伊姓陈，因就会比陈大白啊，就知影是迄个人，伊就袂比伊就是毋是用伊原本的假名安尼。好伊就比我就是我姓曾嘛，结果伊就比裤仔，足厉害呢，因为伊第一摆头一摆看到我，伊就知影我是一个足爱挂裤仔的人。所以迄个观察力其实足重要，就是因为伊真注重视觉嘛，视觉搁爱转化成伊手头的物件。你若伫甲囡仔耍，你用手机的方式去表达时，伊其实伊必须爱甲伊的观察力、伊的注意力。真放伫你的身上，你的手的动作，因为真侪手机比出来物件嘛是足幼咯，小看一撮无共意思都无共款，所以伊爱去观察你，伊爱去好好看你伫比啥，这对囡仔的专注、囡仔的即个自信的能力，其实有真大的影响。对，就是因为伫这个过程当中，囡仔才会去感觉到，我感觉就幼咯的真差，都是伫个即个世界的即种交流内底，你会当互囡仔去感受到即个世界的无共吼。对啊，所以莫想讲即个台语家庭看台文就好啊，听台文也无，迄个手机对你就有帮助，你会使去甲试看卖。建议大家试看卖吼，你嘛会使甲即个结果回馈互即个嘉颖先生，也是回馈老话互咱嘛会使吼。欢迎的哦。
应该有真侪趣味的代志，大家会使来试验看卖安尼。当然除了手机以外，你还佫有，因为我看迄个微动的预告吼，对伊迄个配音听起来是囡仔配的，对是无？是迄敢讲是你的，是恁对兜。相信啊，阿皮甲阿炳呢，这我都请因两个来吼，因为迄免费的。哦，这就是家己台探北来啦，编辑个因两个讲啊，这两个都是恁嘛吼，所以恁就家己配啊，嘛袂特别要求讲啊，你爱互我啥，你爱互我啥，拢免讲条件。有啦，我有请因食即个拉面，给因感谢呢，是所以真高。所以我听迄个声，我就伫以后讲，应该是安尼啦。我家己日后吼鼓励咱所有的家长家己创作嘛是共款吼，因为未来恁囝就是也是恁的囡仔，你的查某囝讲共款，都有机会反正就是即个配音，因为大概啊。真济吼，无来配音做出这绘本无配音，敢若已经是真困难啊啦。大部分伫出版囡仔绘本，尤其是台语的版本吼，拢一个比一个较澎湃，一个比一个较青草吼，这个无配音是无可能。所以恁囝的训练，恁查某囝的训练，就伫这时阵开始。啊，即个最后的乌云吧内底，即只乌云吼，就是即个主角吼，这是乐通的即个有一个教育空间吼，即个对头家吼，玉泉吼，但玉泉吼，伊的即个后生吼，啊，咱嘛叫伊红爸吼，就是少年头家吼，红爸安尼无真吼，抑个小汉吼，抑个比阿丁阿新吼，就是佫较细汉安尼，所以伊的声就幼声就够水诶，啊，我就介意伊的声，啊，我感觉伊是一个足活泼的即个查甫囡仔，所以我就邀请伊来做即个，就是毋是做红爸，做即个乌云，细只乌云吧，伊的名叫做乌云，做即个配音安尼。囡仔声就特别古锥，听起来就介意嘛。你家己因为咱当一直伫讲着台语家庭即件代志嘛，你家己做一个台语家庭的阿母，两个囡仔，佫双生哦，两个囡仔总是真正，我相信一定较食力啦，当时要食冷，当时要创啥，一定拢较辛苦。但是你家己带囡仔时阵，咱当然册无需要拢买2份啦，但是一本册你要摕来讲故事安尼，一直创作的过程当中，拄则咱嘛有讲着，因为你是认为讲即个市面上有真侪欠缺，咱有真侪物件是有亏欠，咱需要家己来甲补足嘛吼。那到底你认为这个台语出版对台语家庭的老爸老母来讲，迄个亏欠的物件是啥？你有观察到问题伫倒无？我感觉吼，这是真好的一个议题吼，因为就是因为咱即马拄好才开始慢慢要甲所有的即个教材吼保护教，所以真侪目前抑个 focus 伫咧即个语言教育吼，就是抑个咧教讲较亲像字典吼，就是咧教讲即个字要安怎讲，迄个字要安怎讲吼，也是讲咱家己本身因为即个拄仔所讲着结构性诶一寡欠缺，所以讲咱对咱家己台湾历史嘛拢无了解，要互囡仔较侪即种历史诶识别，所以嘛真侪即摆抑个咧做即个台湾史吼等等诶遮个议题，这嘛足重要。但是我足期待讲会当有新的议题，譬如讲音乐，好，譬如讲都是较专业的一寡议题，艺术咧，吼，即个艺术家伊的即个新品吼，即马有即个两位老师黄玉清老师、陶乐迪老师，因即马开始咧做较囡仔会当读的一寡咱台湾的民主先辈啊，是讲艺术家即马开始，譬如讲黄土水啊，吼，也是讲因即马拢开始咧写安尼，啊，我感觉就是会当无共款的即个领域会当入来，譬如讲。嘛是有担任咱即个系列的即个，咱即摆有请即个生态顾问啦，吼，台语生态顾问周俊廷老师吼，阿婷老师吼，啊是安怎要请伊来吼，就是因为真正吼，我会惊讲。对即个动物的生态无了解吼，啊，即个若是我即个剧情设计了，甲伊即个动物的天性，有一个冲突就怪怪对吧？嘿，是安怎？即嘛嘛是补充者，是安怎？就是台湾山羊啊，阿皮阿比因最后一部是再会吼，是安怎？因两个甲妈妈分开了，啊，两个人要搁再会一摆吼，是因为台湾山羊啊。因本身吼，伊即个地域性足悬诶，因无要甲别人分，无会相拍哦，嘿，所以讲这是嘛是，就是听即个咱诶生态顾问所讲诶，所以讲较有路诶，也是讲较专门诶即种议题吼，我希望会当目前吼，我希望新诶一个未来诶即个台语诶创作，咱会当
为即个方向去啊，比如讲即个前卫嘛有足侪即嘛是文学作品的即个翻译啊，吼，这拢是真好的方向，但是这毋是免怎讲批评，只是讲因为咱做的人抑阁无够多，伊是一个抑阁阁真需要逐个斗阵来斗阵。一个新的一个市场，所以讲慢慢，我相信啦，应该愈来愈侪人会做即个议题啊。我做社会学，所以我就做公民意识，啊嘛希望有一寡数学的啊、科技的啊，吼，也是讲即个工程的啊、AI 的啊，吼，拢会当斗阵。我感觉即个语言伊本身才会更较活泼，啊，伊会当自由自在，伫个无共款的空间，伊会当飞啊更较悬安尼。因为咱会使知影讲，目前市面上，你若讲以华语的即个作品来讲，囡仔来讲啦，囡仔的物件，其实各种专业的领域的主题拢有，对无？你像你若讲工程，其实嘛真侪甲工程有关系，互囡仔看，因为囡仔真细汉就真介意遮物件。有车有啥有海洋的动物有即个恐龙有什么物件拢有吼。那台语内底除了讲上基本的共款，就比如甲迄个英语共款画一粒苹果，甲讲做 Apple 即款的以外，毋是讲这袂使，这当然嘛真重要。这是基础，一定爱有诶。但是囡仔去学习其实足紧的，你要爱互伊有趣味，爱互伊有介意，其实主题本身其实真重要，包含讲即个囡仔的性，伊到底是介意什么款的物件。有的囡仔就比如讲真侪囡仔爱看火车，爱看车轨，伊就会紧看。凡说伊对即部分的物件，你有法度用台语来介入到的，即个效果就足好。问题是你市面上无一定找有。我讲这确实是真大的问题，也就是伊所缺欠所在啦。当然，这嘛对照着讲，包含大人需要的物件嘛是共款。所以咱常常出现一寡，比如讲咱某某树、某某动物要安怎讲，真侪人尤其较老一的人会来甲你讲，无迄台语无人安尼讲，就讲台语无即个物件，什么做台语无即个物件？这动物外来废有的华语内底毋是共款安尼讲，华语敢讲华语内底都毋是外来的，对无？所以因为专业领域的人还未进入到这个所在的时阵，像你刚刚讲的生态专家，伊还未为伊对这个物件的了解，互伊一个台语名的时阵，所有一切敢若挖苦创作者其实是真辛苦。那要安怎甲这个专业领域的人，不管你是法律的专业，不管你是生态专业，你什么专业，入来到台文台语出版的这个世界就足重要啊嘛。当然，这就足现实的，就是讲你要甲人带入来，出版社要愿意出版，钱是上大的问题，钱项是咱上需要思考的代志嘛。你看讲目前台语出版伫囡仔市场，咱其他卖讲，刚才讲囡仔市场这块哈，你认为伊的未来发展的方向是讲，我相信伊也是有。伊这几年咱家己观察，知影讲，比如讲你看台语咯，之前咱嘛访问过一个阿 N 吼，因的即个募资计划一发布，咻就随用达标啊，而且是1倍、2倍、3倍、6倍安尼伫捧哦，表示讲大家有需要，真侪人需要，只是伊嘛毋知要去倒位啊，找倒位啊买，那你无可能永远靠着即个募资，因为募资是有一个期间的，出版社必须爱甲出华语的作品共款。稳定顺势，我就是逐年出偌济物件，我就是稳定来去做，伊才会规个市场、规市草才会好嘛。毋过你家己观察即个市场，虽然咱目前看敢若小可乐观，就是确实逐个有即个需要，但是第一，伊还佫欠缺啥是除了你讲主题以外，出版社或者是在你做一个创作者的立场看，有啥物特别注意的所在，还佫有即个市场，你认为会佫继续愈来愈大地无？我感觉即马用台语正字去创作的，尤其是少年辈的即个音乐工作者，其实我感觉伊拢就有意识的，即马已经变做是一种主流的口味啊，吼。但是讲你无用正体去创作，吼，互人笑呢。就是你老一呢，就讲你现在老一呢歌手是无？对，还是讲即个火青文吼，伫个即个卡拉 OK 会歹势，还是 KTV，即马还佫会看到的。吼，较早期的即个创作内底，
哇，台湾人嘛是真厉害，看这的火星文歌会当唱出正确的发音，我嘛感觉这嘛是不哩啊厉害吼。只是讲，我感觉大家人即马愈来愈有这个意识咧做这个代志，迄都是表示讲，其实少年辈愈来愈侪创作者对这个代志是有咧要紧的吼。啊，但是有影吼，你拄嘛所讲到的，都是目前即马的这个出版品吼，拢是较挖苦，都是无租。也是文化部的补助吼，就亲像讲咱所讲到市面上即马吼，较成功的也是讲咱叫出名的吼，啊，逐个人拢足支持的，这绘本有影，那毋是讲是文化部的，都是无做的，拢是安尼吼，无即个有影，就是出版社作者拢有足辛苦，压力会足大。对，所以即马就是咱即马就是爱互更较侪的人来投入去我感觉这都是，这是一个逻辑性的问题吼。就是讲到底是应该爱先创作较多，啊，你市场较快，还是讲等到订单市场较快，我才来创作吼。所以无法度等呢，就是讲无咱也是紧来写吼，紧来做。有一寡较毋知要安怎处理的理路思考上的一寡冲突，一寡会帮助伙的问题啦。像咱讲假善的女性，你付出假共款意思，就是因为你要市面上雄雄出现遐济作品。大家先烧钱烧了，可能全部拢倒去。但是你无法做，你变去引大家来吹。对啊，头价出版的人也是创作者，是原本是头价转变做是创作者嘛。这样囡仔即马读台语的绘本，伊就会当家己做作者。啊，你无紧做互伊读。啊，无要安怎对吧？吼，所以讲伫咧即个我嘛是定定咧思考即个问题吼。啊，到底是安怎会当互即个咱的市场较大？咱一年台湾5万本的册咧出版，内底敢若200本以来是台语的，连500本都无够的对啊。这较正确的数字，可能爱问咱政府出版社的主编，伊有足清楚的数字吼。但你就看迄个比例，啊，你会看到吼，就是迄个绘本即个 category 内底，迄个类别内底吼，拢是英语的卖了足好诶，吼，华语的卖了足好诶，甚至比华语的卖了更较好，英语的。而且即马佫有日语诶，西班牙诶，德文诶，吼，拢卖了足好诶哦。咱台湾的爸爸妈妈拢足有水准诶，逐个人拢是多语诶，即种能力足悬诶，是安怎对家己本土诶语言即个兴趣？我感觉嘛是爱咱讲豆豆啊吼，咱爱有即个意识吼，啊，希望就是我感觉咱的后一辈即个囡仔不哩啊幸福吼，亲像咱细汉的时阵拢无在绘本通读啊，完全无啊，咱是家己安尼无收。收来即个花边吼，收上花呢，所以其实我感觉我较乐观啦，因为因即马有遮尔侪遮尔好诶物件通读啊。了后，即个金主会发作是虾米款的树啊，还是花？我感觉其实就值得咱期待呢。你认为新一批即个创作者其实拢伫补影啊嘛？就是即马可能还搁咧读书好，但是5年、7年、10年了后，可能拢是最厉害的创作者。咱伫看一寡即个数学方面一寡线条，咱知影讲有诶物件，迄个咱讲曲线曲线，可能伊是甲某一个坎站，甲一个点。累积到一个能量的时候，伊用会称悬，对无？可能凡是咱当伫做的，就是伫咧等待即个点出现，用称悬的这个时阵。对哦，你讲得最好诶呢。你有做 S 型嘛？ S 型的即款即个曲线吼，有一个点会向称悬，一直到足悬了，伊才会变成豆豆变较平安尼嘛。咱可能就是伫累积这个能量，伫听好这个代志。咱顶半段甲留伫咧真乐观的一个节目内底咱先休困一下，咱再回来。